活力的舞蹈开场，宣告大鹏湾帆船系列活动将从4月26号正式起跑。今年除了延续往年风帆横渡小琉球赛事，更首创独木舟趣味竞赛等，还有比赛奖金可以拿，搭配黑尾祭以及地方特产艺文的行销，期盼成功吸引游客驻足。其实今年呢，我们除了风浪板的活动之外，还持续的有这个标准型的420型的帆船比赛，每年持续的比赛吸引了国内外爱好水上运动的朋友，尤其是在4月26到5月11号，是我们整个大鹏湾、整个台湾水域状况最好的一个时节。同时呢，黑尾鱼也来凑热闹，因此在这个时节，配合着屏东县政府的黑尾鱼文化观光季呢，我们也开始来进行。希望所有国内外爱好水上运动的朋友，要来享受阳光、享受美食，更重要的，带着您的家人一起来参加我们大鹏湾2014风帆横渡大鹏湾的活动。5、4、3、2、1，2014大鹏湾帆船系列活动正式开跑。来宾一同揭幕，帆船系列活动正式开始接受报名洽询及投票预购。另外，对水上活动跃跃欲试却不想花大钱的民众，只要手持3张当月发票，就能在4月26、27及5月10、11号2个周末，免费体验帆船及独木舟，一同响应公益观光。今年我们特别是希望说，让游客呢也可以来亲近这一个水上的这个游戏活动，所以我们今年在往年的搭配上，我们就有不一样的一个活动的一个安排啦，所以我们才会有一个独木舟的体验、风浪板的体验。体验的活动里面呢，我们就是说3张4、5月份的发票，你就可以体验我们后面的这一些风浪板、风帆船的这样的一个体验活动的一个规划。风管处强调，自4月26号起，连续3个周末，在大鹏湾滨湾公园帆船基地都将规划精彩的娱乐活动，包含各式表演、竞赛、帆船展示、大鹏湾王爷公仔合照等，欢迎民众踊跃前往同乐，一同体验下清凉的海洋魅力。屏东县北田吕正豪采访报道。